刘龙亭，你一直都在骗我，为什么？我宁愿你一开始就杀了我。他是条蛇，你就算把自己烧了，也暖不了他的。我说让你在我身体里养伤，你帮我摆脱刘龙亭的。在这里，你是万众之上，在他那儿，你只是他的掌中之物。我要你帮我报仇，银花教主杀我奶奶的仇，和刘龙亭欺骗我的仇。这句话，我等了3000年。你说你可以爱我。